玩路看大叔带你们一起来聊一下一台英杰利 2.0T 发动机10万公里必须要坏的是什么东西？以这台18款的发现神行为例，兄弟们听一下声音。这个是什么声音？你们知道吗？听我。这个就是这款车的一个通病，传动系统的。 张紧器轮子轴承散掉了，所发出来的异响。那么这款车还有一个问题，叫什么问题？叫漏油。漏油似乎是路虎车跑不掉的一个通病。看看这底下，兄弟们，这油已经不是漏一两天了，漏了很久了。这是哪里漏？你们知道吗？这是发动机侧面的堵盖，一个小小的这么大的一个堵盖，塑料的漏油导致的，油从上面漏下来，这个也是需要更换的。 包括英杰利的发动机很奇怪，路虎车每一次改款都没办法把漏油漏水做清楚，可能是想留口饭给我们吃。这个水泵的轮子也是塑料做的，塑料做的时间长了完之后会干嘛？老化，轮子开裂，也是要更换的，10万公里必须换。啊，还有一个它的一个废气阀，废气阀也是容易坏的一个东西。当然，这种车子。 其实你整完之后还是非常好开的，因为现在你去卖二手它不值钱。18年的这一款车型，10万公里左右，最多8、9万块钱。你说10万公里你去卖掉，你再买什么车？对不对？整备一下，它又能让你满满登登的，像底盘件什么东西全部给它整备掉。还有关于这种车子，我想告诉你们的是什么？轮胎。 轮胎一定是要4个一起换，或者是同轴更换，换同一个品牌的，不要去乱换或者换国产很差的那种牌子的。第一个，轮胎它是最能直接感受的一个配件，一个零件，明白吗？它首先接触到的地面，反馈到了车内。当然，这一款的发现神行其实质量也是蛮 OK 的，你看看它的一个下臂。 铝合金下臂多粗壮啊，对吧？而且全系路虎车都是有4驱的，4驱后叉，是不是电子手刹？然后这台车的整体底盘还是非常好的，底盘没有太多问题，就是一些小胶套该换的老化了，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然后漏油做一下，通病解决一下，就能很好开这台车子。关注我，教你轻松玩转路虎。